就是比方说像我们也皈依了那个什么师傅之类的，皈依以后要是犯了戒怎么办呢？你受戒了吗？有受菩萨戒，有受戒吗？有什么？有没有受戒？你皈依是2码，皈依是哪个皈依证？现在4月里。是的。他问你受了菩萨戒了吗？受菩萨戒是有些什么那个呢？他有剑条的，40几条的剑条，给你一条条念，然后给你讲。没有。他没有讲，那你没受戒，你只是皈依了。皈依你，他有没有讲5戒啊？讲菩萨戒啊这些给你？没讲你就没受戒。那就是只是皈依，那你就只是个佛教居士，但是你没有受戒。受戒师傅会给你讲的，讲，比如说简单的5戒有杀盗淫妄酒嘛，简单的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嘛，那你破戒就是破戒了，忏悔呗。如果简单的5戒就是破戒了，那很多人就忏悔改正呗。那怎么样？那我们犯了错误了嘛？那能怎么样呢？我们还要求那为了我们成道，那戒律不是说它就是个什么多恐惧的事情。佛制定戒律的目的不是吓唬我们的，不是让我们活得更不自在的，不是呢。你本来就很苦了，在苦海里，佛还制定了几百条框架把你框住。那佛的太不慈悲了，是不是？他不是，他是让你说，他是一个助道的工具，他是一个就是护持你的，就是因为我们心性太散乱了，太想随心所欲了。那佛制定了个就是规矩啊，那照着这个规矩来做，我有戒律的，我不能破戒，为了持戒而不去做那些事了，那就往前走呗。那实在的时候没抵抗住诱惑，或者自己破了那就改正错误嘛。就像学生老师制定的说不旷课，他旷了，那在老师那写个检查，改正错误，下次不犯就是了嘛，是吧？继续修嘛，没关系。还有就是平时像我们这出差在外面啊，他刚才在路上那个护士也跟我说，他说比方说有的酒店啊那些地方就是不清净嘛，他说有时候是不是打坐反倒有影响？看你在什么样的级别里边，就是在初期呢，你会受粗糙的你看得见的境界的影响比较多，比如说有缘的众生，你能看得见的动物道啊、人啊、事情啊，比如家里边有什么事了，这些影响大。随着你的身体的清净度，你还会更敏感一些场，就是场呢是看不见的，但是你进了这个房子就觉得阴森森的，或者是觉得冷清清，或者觉得有些人坐在你旁边好像有病还是什么，很多人会说，其实你随着你的气脉清净，你更敏感的意识到了另一些维度的东西，甚至到最后手机、电脑什么都对你有影响。如果你着相的话，所有的东西都可能会影响到你。就是一层一层你感受的越来越明显了，开始也有，只是你的注意力不在那儿。你的注意力就像不修行的人，他的注意力一般是在红尘里边的事业上、事情上，我的孩子啊、老婆、家人等等事情。随着他清净，他经常打坐的人就开始场，波能量，这些时候就开始影响他了。这个没有什么，我觉得从佛学的修行人应该破这些，因为佛告诉你一切相都是虚妄的，包括场波能量这些是虚妄的，这些是幻境来的，你要最后突破，你要成佛的话，这些幻境一层一层要破。他就算是你看不见有些东西过来，但是你感觉到不舒服，是个受嘛。你看你读过心经，可能心经说受即是空。你要破不了这个觉受，你能够这个受一来你就晃动，心烦气躁晃动的话，那你何时能成道？那就要安住下来。佛说这个觉受是虚妄的，我现在被他转了，说明我还在梦中没醒来，没彻悟嘛，叫睡梦中嘛。所以我要定住，我要不怕，我可以通过一些方式来做，比如说我念念佛号了，念念护法神了，或者我在这运动一下了，做个动功了，或者叩大礼拜等等。通过或者我读经了，大声的持咒了，这些慢慢的战胜自己对这些场对你的影响，那么你就突破维度了，其实是，但是如果说实在自己身体这一段时间很虚弱，阴阳不平衡，那么有些场自己是承受不了的，那就避开，那就不要去了，也可以选择暂时的避开。我们那个住宅是复式楼来的，复式楼，后来我就觉得那个感觉那个场吧，真的我就觉得一点都不好，我就感觉真不好。
那如果你实在有不太好，有条件的话，可以换一个。有什么办法把那种感觉？采光好一点的，房间有阳光能够射进来的，灯光明亮的，空间能够空气流通的，没有压抑感的，其实就是感觉的。那房间采光还是采光。后来我现在就打坐，我就在楼上，在卧室里面那个挑台上面，我就坐在那个上面去做。但是那个房间你别浪费了呀，真的。有什么办法没有？就是你说想改变它，什么除非是就是如果你觉得不舒服，找一个就是能量等级比较高的去你那儿打坐了，跟你一起做一段时间，可能会把那个场清理一下，换一下。你可以雇一些释迦牟尼啊、韦陀菩萨啊这些，就是护法的。对，雇一些这个敲这个佛像的颜色上就是亮一些，不要敲黑色啊，或者是因为你是有时候受这些影响的。敲一些佛像，你感觉到很庄严，有红色的，或者就是那种这种紫红色，或者说是某种亮的金黄色的等等，敲护法神，加佛像也可以。但是只是我觉得，佛弟子啊，作为一个因为佛弟子他是不就像道教其他的宗派啊这些，其实是不太，他一定要就像修密宗啊，比如我们修密宗，不管你修大手印、大圆满或者修密宗密法里边任何一个，其实他在前边是要有空性正见做指导的，然后才是法门。但现在很多师傅传法的时候省略了前边这一个佛陀的般若智慧这个传导，就是传播啊，就是省略了几年的学习，理论上的学习，这样我们大家就很容易着相，然后有些负面信息自己清理不掉。其实佛弟子不应该去就说还一定这个场多好，有很多佛弟子还愿意专门去墓地修行啊，就是那种坟墓里边、古墓里边，或者是去一些火葬场，去一些极端的恶劣的地方去来修自己的定力跟恐惧，克服自己的恐惧呀。这是你要进入空性，都是空的，你怎么能每天要长大？刚开始因为我们修还是小孩子嘛，就去一些好的你感觉能够适应的。但是如果你修了好几年，始终还是有选择的修，有些地方还是要逃避的话，那你的定力跟空性的正量都没有进步嘛。我觉得我就有一种那个恐惧感。就是觉得压抑或者恐惧哦。我觉得很多场其实有时候不是场，是你，我觉得你的就是里边头脑里边有一些负面的信息，就是里边有一些对这个世界或者有些对鬼神界或者是佛里边有一些负面的东西在那干扰你，就是自己想象的，自己制造的。然后当你的身体不好的时候，或者心情低落的时候，或者是外界的包括下雨啊，或者是天气不好的时候，你就开始进入那个，就觉得这些场就有问题了。当你很开心的时候，你也不怕它。你也能抗衡，就是什么场来也并不重要。这个就是这种恐惧感，是不是跟这个人的能量的一个高低也有关系啊？当然说，如果你能量等级很高，这个人正气冲力斜不开，就是说能量等级很高，所有的护法神都不会怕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他能量等级高，还有一种可以对峙的，就是无限的慈悲心。即使你能量等级不高，慈悲是可以有的。当慈悲的时候，即使面前站着个恶鬼道，就是站着个恶魔，你慈悲他，你会怕他吗？你慈悲他、爱他，你怎会怕他呢？爱六道众生，就是说你慈悲六道众生的时候，他就是地狱道众生，就说厉鬼的张着爪子站在你面前，你也不怕，是不是？你觉得你怎么病成这样？你看你又想痴心挖这个挖，你安静下来，再去聊聊。是吧？你不会恐惧嘛？是吧？你也知道他也恐惧嘛，他不会害你的无缘无故，是除非有逆缘，有一些缘分在里边才会的。无缘他无缘无故怎么可能？你是佛弟子嘛，而且你还有那么多的咒语啊，什么护身，还有佛菩萨，你是佛堂嘛。第一是我们有负面信息，第二慈悲心不够，我们才怕魔道啊，怕这些谈魔变色才会。那佛说普度六道众生，那六道有魔道吧？那魔来了肯定找你，肯定是我们有渊源嘛，大家有缘分嘛，那大家聊聊嘛，聊聊佛学嘛，没问题啊，那怕什么呢？就是慈悲他，就说谁来了，我很爱你们六道众生，但是你们希望你们跟着我一起听经啊，
你可以放一些佛学的梵呗啊，放在桌子上啊，让他不断的唱啊，大悲咒啊，什么楞严咒啊，这些都可以。这也是一个对治的方法。反正是实在你要不行的话，那就浪费就浪费了，你就避开它，就不要进去了，就是可以摆一些佛像，要初一十五上个香。一个是身体健康阳光，另外就是慈悲，就这两个可以抗衡。运动也可以，再加上一个，就是你身体越好越健康，心态越阳光，你心里边充满阳光的人不怕黑暗。我父亲吧也过世了，大概有2-3年了。在他过世那个49天时，我就发了愿，我说要给他念200遍地藏经，不过也练了啊。但是我就也做了蛮多法事给我爸爸。那没关系，地狱并不恐怖，地狱是，但是长相恐怖，但地狱就是很可怜。我现在就是有个什么问题呢？我就早一段时间，大概有2-3个月了吧，我就做了个梦，梦见我父亲一点都不好，就是好像那个腿呀也烂了呀，还有人去欺负他干嘛的。你头脑里面很多有些信息，我觉得你要清理一下，有些东西是你太敏感了。有时候他不一定是你这一世的父亲，可能是很多世的亲人，都会出现在你的脑海里或者境界里。敏感着相，有一些我是容易着相，就是不管正面也着了，负面也着了。那负面的就会给你有些在有些场合就会出现这个恐惧啊、不安啊，就觉得很敏感，就这种。你心中没那些相的话，它来了就来了。就算是最厉害的邪魔外道坐在又怎么样呢？那么说梦见这样的，就是你的亲人不好，是不是在另外一个世界？是不是他过得不好，托个梦啊，告诉你啊什么的？你好他就好。我好自己。对，如果你的心一点也不难受了，你的心永远充满了阳光，很开心，你慢慢会觉得你的身边、你梦里边的这些亲人都很好，都是你的眷属。